眼前这座恢宏的大殿，便是位于北京的历代帝王庙。此庙始建于公元1531年，算到如今，它已经有了494年的历史。初代的帝王庙里只供奉三皇五帝以及少量的开国之君，加一起不过10几个人。之后的皇帝出于各种目的，就往里边陆续加人，最后累计供进去了188位历代帝王，其中有开国之君，也有守城之君。至于那些亡国之君、暴死之君，还有那些不做人的王朝，则大都被开除掉了。在清朝灭亡之后，再没有人来祭祀历代帝王了，这地方就改成了学校。之后在世纪之交，官方又将学校腾退了出去，并逐渐恢复了这边原有的样貌。在2003年，这个昔日的皇家禁地终于以景区身份对外全面开放了，那便是它过往的故事。因为历代帝王庙承载着以上独有的历史意义，所以这个地方既是全国重点文保单位，也是我们北京之旅的目的地之一。大家好，我是徐工，这次一定点关注，下次旅行不迷路啊！我目前在这个地方是北京的历代帝王庙啊，一会儿我们来好好的逛一逛这儿。我们是2024年11月去的，从地铁西4站下车，走一小段就能到。快到入口的时候，还能看到马路的对面有一处很长的明代影壁墙，其顶端覆盖着绿色琉璃瓦，中间有琉璃团花，主体部分则刷着红漆。入口的两侧各有一块下马石，写着官员人等到此下马。现在我们准备走进入口了，这边是要买票的，全价票1张20块。刷票进门后，记得先预览一下帝王庙的布局，待会儿我们走到哪里，就用这张地图同步标明。走进入口之后，往右边看，就能看到一座2层楼阁，这就是帝王庙的鼓楼。走到合适的角度，能看到它的屋顶是歇山顶，用的是黑色琉璃瓦加绿色剪边。它另一侧本该有钟楼，但现在已经没了。我们在这个位置沿着中轴线往前走，就来到了景德门。这座大门面阔5间，上覆黑色琉璃瓦，绿色剪边。至于景德门前的单壁石，则只有纯粹的山间祥云，并没有其他的元素。穿过景德门，我们进入下一进院落，然后我们从右手边看到了一个通体绿琉璃瓦的小炉子，这个就是东了炉。在祭祀历代帝王的时候，就把祭文之类的物品放到这里边焚烧。不过明代的了炉已经不在了，如今这座了炉则是2004年复建的。现在我们来到东配殿，这是一座面阔7间的大房子，也是正八经的明代建筑。原本这边是供奉历代名臣的地方，如今改成名臣简介了。他所介绍到的文臣武将也是始于三皇五帝时期的。我们能看到熟悉的仓颉、伯夷、高尧，夏商周时期能看到伊尹，还有太公望，这就是我们熟悉的黑神话姜子牙。再往后还有周公和昭公，在两汉三国时期能看到西汉的开国元勋们，再往后是东汉的马援，以及季汉名臣诸葛亮、赵云等，唐代是房谋、杜断等凌烟阁名臣。至于其余的，则要么在大名单上，要么在对面的西配殿里。现场的实物展品则是一水的复制品，无需细看。另外展厅还有互动屏，可以现场复习各种知识。走出东配殿之后，我们来到东南碑亭，这是一座清代建筑，其屋顶为重檐歇山顶，碑的正面是清雍正年间的历代帝王庙碑碑文，碑阴则是乾隆年间的历代帝王庙礼成术士碑文，所以这块碑也被称为父子碑。如果抬头看屋顶，还能看到一小片平齐区。东南碑亭斜后方的碑亭便是东碑亭，这也是一座重檐歇山顶建筑，上覆黄色琉璃瓦，同是清代建筑，其内部的石碑则是乾隆年间的记历代帝王庙礼成记碑，是用满汉两族文字写成的。另外这个碑座大寿和平时的碧玺不太一样，它的身上还有不少鳞片呢。看完东半侧，我们准备去西半侧，能看到一个有点寒酸的炉子，这是西了炉，同样也是2004年重建的。它的造型和刚才的东了炉是完全不同的，这边是一水的灰砖，没有任何其他的颜色。西了炉的附近有一片被单独围起来的石构件，我们能在这边看到很多石板、残碑，还有石狮子。此外还有2匹石马，其中1匹的头已经残缺了。然后我们来到西配殿，这也是一座面阔7间的大房子。
屋顶为单檐歇山顶，这也是一座明代建筑，内部则是历代名臣的二展室。这是对面东配殿内容的续集，展出后半段历史中的名臣。开场我们还是先看到唐代，但是郭子仪的那个时代，然后是宋辽金名臣。我们在开头就看到了熟悉的吕蒙正，后边辽金展示的比较少，而且看着都比较陌生。最后是元明时期，元代的同样很少，还是以明代的为主。距离西配殿比较近的碑亭是西南碑亭，其形制与其他碑亭是一样的。碑是乾隆年间的碑，正面是重修历代帝王庙碑碑文，碑音为历代帝王庙瞻礼诗碑文。看来张总又诗性大发了。它的斜后方是正西碑亭，内中的碑刻是一块无字碑，内容没什么说的，而碑下边的地面则是一片海水江崖浮雕。看完这些，我们奔向正殿景德崇圣殿，这也是一座明代建筑，其面阔9间，进深5间，合到一起就是95至尊。其屋顶为重檐五殿顶，上覆黄色琉璃瓦，配置也是相当的高。至于它的单壁石和前边是一样的山水祥云，并未见其他元素。现在我们走进景德崇圣殿内，也看到了里边的那些大柱子。据门口的展牌说，殿内的柱子都是金丝楠木柱。如果这个说法属实的话，那这边的柱子可真的是无价之宝了。大殿内部的西侧摆着祭祀用的仪仗乐器，远看像磬类乐器，东侧则是钟类乐器和其他祭祀用品。而几个帝王龛之前还摆放着三牲祭礼，也就是猪牛羊。下面我们来重点看一看殿内都供奉了哪些历代帝王。左起第一龛是金元明帝王，其中的明敏帝就是崇祯皇帝，他是亡国之君，但进入了祭祀名单，而祸害较大的万历、太昌、天启帝则被开除了。金代帝王中，酗酒杀人的金熙宗被开除了，元代帝王则全员入选。第二龛是汉朝和南北朝，汉朝名单里没有桓灵二帝，也没有汉献帝，但是有昭烈帝刘备。南北朝中，北魏和东晋被选入者较多，南朝宋齐梁陈被选入的很少，连个零头都不到，大头都被开除出去了。第三龛是夏商两朝，桀纣肯定被开除了，想都不用想。还有夏朝失国的太康，死于非命的相也被开除了。商代还缺失了外丙、仲任这2位，我没查到他们有什么问题，甚至连资料都找不到，不知道他们惹到谁了。民间刊位是三皇，也就是黄帝、神农以及伏羲，这是三字经版本的三皇。再下个龛是五帝，分别是颛顼、帝喾、少昊、尧、舜。不知道这个版本是闹哪样。史记版本的五帝有黄帝没有少昊，大代礼记也是如此，不过是借孔子之口说了和史记一样的结论。有东汉学者列入了少昊，但是没有删除黄帝，那这就是6个人了。五帝一共有6个人，这样合理吗？然后是周朝的历代帝王，那位防民之口甚于防川的周厉王必然要被开除了，超长待机的周赧王也被开除了。他要是少待机几年，说不定还能混个位置。此外还缺了在位时间过短的周哀王和周思王。最后一龛是唐宋辽，唐代缺了被毒死的唐中宗、唐哀帝，被杀害的唐昭宗、唐敬宗，还少了个唐商帝，冲着倒霉名号也进不来。宋代的徽钦二帝肯定得开除，此外还缺了亡国之君宋恭帝以及投海自尽的宋少帝。辽代除了没有亡国之君之外，还缺了死于非命的辽穆宗、辽世宗。至此，我们终于看完了这188位帝王的大名单。我们不难发现，像什么秦朝、隋朝、西晋之类的王朝，到最后也没给加进来，可见其风评有多么差劲。西晋是尤其差劲，毕竟连偏安的东晋都有几位帝王入选，西晋一个都没有，简直就是啪啪打脸。看完之后，我们走进院落的最后方，能看到一座面阔5间的大房子，这是2003年复建的祭器库。现在我们进去看内部的明清帝王与历代帝王庙展，我们能在这边看到相对详细的历代帝王庙沿革。在明洪武年间，朱元璋在南京建下了初代帝王庙，供奉历代开国之君，但是把秦始皇、晋武帝和隋文帝给开除了。合着这3个朝代从一开始就被开除了。最早一共就没几个人，所以设置5个龛室，就把这些人都排进去了。在明嘉靖年间，才在北京建起了这座帝王庙。不过他把元世祖忽必烈从这里边给开除出去了。
在清顺治年间又增加了一些帝王进去，尤其是加入了宋辽金元的帝王。到了康熙年间就开始往里边批量加人了，除了亡国之君、无道君王，还有死于非命的君王，其余的都加进去了。甚至亡国之君也要仔细考察，比如崇祯就可以享受祭祀，但万历、太昌、天启就被开除了，因为那3个人的烂摊子祸害更大。清雍正年间为这边增加了大量从祀名臣，乾隆则提高了正殿等级，升级了彩画，瓦片换成黄瓦，提升到乾清宫级别。关帝庙也是在这个时候加进来的。此外还加入了一些有作为的偏安之国帝王，并把汉代桓灵2帝给开除了。至此我们就在这边了解了历代帝王庙的变迁始末。过完这里，我们退回景德门往西侧走，走过小门就来到了西院。进来之后第一眼就能看到乐武执事房，这是一座面阔5间的硬山顶大房子，始建于清代，后来被毁。现存的这座建筑是一座2003年复建的古建筑。我们从这边出发，往北走进下一个小门，就来到了关帝庙。这是一座面阔3间的硬山顶小房子，同样是重建于2003年。庙内供奉的是关公，两侧则分别为关平、周仓。清代力推的是关公，至于打鞑子的岳飞则被刻意淡化下去了。或者我们可以这样理解，刻意淡化岳飞的人不是包衣就是鞑子。他的配点现在已经是关公身首魂尊专题展。为什么起这个名字呢？因为他的头如今被安葬在了洛阳，如今去洛阳还能找到埋葬他首级的关林，现已是4A 景区了。至于他的身躯则被葬在了当阳，如今在湖北当阳还留存着一座恢宏的关陵。至于他的故里则是在山西运城，祖庙就是亥州关帝庙，这地儿我去过，改天我们单出视频。至于这个西院的另一半则是不开放的状态，就无法细看了。与它相对的东院则同样是关闭的状态，无法进去细看。不过东院的附近倒是还有一个图片展，可以了解一下北京的老建筑。附近还有一块2004年的古碑，记录的就是之前那一轮的修缮。至此我们就彻底逛完了历代帝王庙。如果我们只看188个帝王名单，就不难发现能被选进来的全都是相对正常的皇帝，但也只能看出来这些。如果你一路走到后边，看过了历代帝王庙的严格，就不难发现那些明清帝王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小九九。朱元璋最初供奉10几个大一统的开国之君，是变相彰显自己打天下的能力，相当于是变相把自己供奉进去了。嘉靖帝去掉忽必烈是华夷之防的直观体现。与之相反的则是清朝的各个帝王，他们玩命往里边加人，甚至连那些偏安王朝都精选了一些有作为的人给加进来了。这就是在模糊华夷之辩，只有这么做才显得他们的政权合理合法。这些小心思瞒不过任何一个冷眼旁观的普通人。那些帝王生前富有天下，一言九鼎，可以把自己吹得至高无上，但那又如何？待时过境迁之后，个人便有了不同的待遇。有些人会享受敬仰，并被代代后人所传颂，而有些人则会被钉在历史的耻辱柱上，并被一代代后人唾骂，那便是历史给出的公正审判。看到这里的朋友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，和许公一起读成，一起旅行。